恋拍出大片感。于龙杨咩咩第20次合作甜虐封神，全网沦陷。春天来了，短剧的春天也来了。2025年的春风比以往更猛烈，不是因为气温升高，而是因为短剧的全面爆发。古装、现代、穿越、复仇、禁忌之恋，每一部都像是一颗颗情感炸弹，在各大平台轮番引爆。短剧这个曾被视作小打小闹的影视形式，如今正在用实力重新定义高能感官盛宴。而这一切的中心，就是那对熟悉又陌生的名字——于龙与杨咩咩。他们不是流量演员，却凭借一次次精准演绎，将每一次合作都化为观众心中无法取代的记忆。而第20次的联手，更是直接引爆全网，堪称甜虐天花板。于龙成杨咩咩第20次合作，终成枕边人。如果说前19次是命运的玩笑，那么第20次就是宿命的执念。这一对黄金搭档曾在古装中互为死敌，在现代剧中彼此错过，但这一次他们终于走到了一起，真正意义上的同床共枕。但别以为终于在一起就代表圆满，这部新剧用一句话就道出真谛：甜里裹刀，虐中藏糖。于龙饰演的男主一如既往深沉内敛，眼神中藏着说不出口的爱与挣扎。杨咩咩饰演的女主外柔内刚，倔强执着，带着一丝骨子里的骄傲与孤独。他们的相遇是救赎，也是诅咒；他们的纠缠是爱情，更是命运。观众直呼这不是恋爱，这是情感暴击。一集就心脏骤停3次。姜婉生成情魔，禁忌一夜，欲望与挣扎的对峙。现代短剧的热度同样不容小觑，而姜婉生与秦魔的剧情更是一开播就登顶热搜。姜婉生，一个曾被现实捉弄的倔强少女，却因一场陷害被命运推进了禁忌的漩涡。她与闺蜜的小叔秦魔共度一夜，从此两人命运交缠。这不是一段童话般的爱情，而是道德边缘上的试探与拉扯。秦魔是那种让人窒息的角色，冷峻中带着掌控欲，每一次靠近都像在燃烧。而姜婉生的挣扎与抗拒，则让整段关系充满了危险的吸引力。评论区已经爆炸，他们不该在一起，但我就是停不下来看。权谋之下的爱恨较量，王与微成王云云在掀波澜。回到古装大戏，权谋永远是最上头的元素。王雨薇与王云云的第3次合作，不再是儿女情长，而是刀光剑影下的生死对决。宋彦辰与江疏仪从昔日恋人到如今敌对，7年前的一场错位成了两人之间无法抹去的鸿沟。他们在敌我之间反复横跳，一边杀伐果决，一边情深意切。当江疏仪拼死救下宋彦辰那一刻，弹幕爆了，谁懂？权谋之下，他们居然还记得彼此的温柔。这不是一场爱情故事，而是一场刀尖上的舞蹈。校园爱情的反转再反转，尤娜程萧晨的成年重逢。如果你以为校园爱情只能是单纯甜美，那你太小看尤娜与萧晨了。尤娜是个成熟理性的女教师，面对重逢的初恋萧晨，她本想保持理性，却被那份多年未曾忘却的悸动一点点瓦解。而萧晨已不再是当年那个只敢远远看着他的学生，如今的他成熟、坚定，攻势满分。两人年龄差的禁忌感，身份的张力，情感的沉淀，造就了一段比青春更真挚、更撕裂的感情线。网友直呼，成年人的恋爱才是真的心跳加速。反派也能拥有主角光环。关晓秋穿越女尊文，开启逆袭。当反派觉醒，会发生什么？关晓秋醒来，发现自己竟穿越到女尊世界，还成了人人喊打的恶女反派。她的任务不是谈情说爱，而是逆风翻盘。但更令人上头的是，剧情竟然引入了 AI 测试情感的设定。在虚拟与现实交错之中，她需要用智慧战胜人性考验。这是一场思想实验，也是一段另类浪漫。观众惊叹，这是我第一次想为 AI 角色流泪。林春凤，平凡中的伟大母性，催泪之作。林春凤的逆袭，没有穿越，没有重生，只有血肉之躯与坚定的信念。为了救治婆婆，她甘愿跪求、奔走、忍辱，哪怕一次次被人利用，也从不放弃。直到遇见那位被遗忘的老神医，
命运才开始转变。这是短剧中极少见的现实题材，它讲述的是你我身边最朴素却最打动人心的情感、亲情与善良。一位观众落泪留言：我妈就是林春凤，谢谢这部剧让我更懂她。沈玉峰与季青雨，婚姻的裂缝也是救赎的起点。爱情从来不是一张一劳永逸的通行证，而是需要经营的长期协议。沈玉峰与季青雨的婚姻就是很多人真实生活的缩影，在忙碌中渐行渐远，在冷漠中迷失彼此。他曾是季青雨最信任的人，却也成为最让他心寒的那个人。一次次的忽视，一次次的沉默，最终堆积成一道无法跨越的裂缝。当他决定放手，不是因为不爱，而是因为心已经疲惫。他渴望的从来不是什么大富大贵，而是一个能在他疲惫时递上一杯热水的人。离婚那一刻，他不是崩溃，而是重生。从此，他学会了爱自己，不再委曲求全，也不再依附任何人。而沈玉峰终于明白，爱不是拥有，而是珍惜。他开始主动修补一切，哪怕他已转身。他的悔悟与改变，是迟来的觉醒，也是无声的呐喊。这段感情刺痛无数人的心。我们曾经是不是也像他们一样，在爱里走失，在冷漠中后悔？但愿我们都能在遗憾之前，学会珍惜眼前人。楚天河，重生之后，我只想追回你。人生没有后悔药，但如果有一次重来的机会，你会怎么选择？楚天河的故事宛如一场深夜梦境，他重回10年前，站在爱情的原点，再次看见那个曾被自己辜负的女人。他曾以为沉默是体面，以为冷漠是保护，却在失去后才懂得，真正的爱是勇敢，是守护。这一次，他不再高高在上，不再用理性压抑情感，而是学会放下自尊，一步步靠近，一点点弥补。他不求原谅，只想让他知道，你曾受的所有伤害，我都记得，我愿意用余生为你疗愈。而他呢？那个早已在伤痛中学会独立的女人，也在他一次次温柔守候中，看见了他真正的悔意。唉，从来不是完美无缺，而是经历误会、错过、挣扎之后，依然愿意回头。这部剧让我们明白，错过并不代表结束，从来不是神话，只要你愿意改变，真爱永远值得等待。哪怕没有重生的奇迹，也希望我们在当下就能明白，珍惜才是爱的最高形式。你最期待哪一部？评论区见。每一部短剧都是情感的浓缩，每一段故事都是现实的投影。你最喜欢哪一对 CP？ 你最心动哪一段情节？是权谋虐恋的宿命纠缠，还是校园爱情的成人悸动？是重生救赎，还是禁忌之爱？我们邀请你在评论区大声说出你的答案，你最期待哪一部？感谢观看，记得点赞加留言加订阅。谢谢你看到这里。如果你也被这些短剧打动，请不要吝啬你的支持。点赞是我们继续创作的动力，留言是你我心意的交流，订阅是你不想错过每一部神作的承诺。点击订阅，解锁最新短剧资讯与幕后爆料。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。